嗨，大家好，好久不见了，我是嘉祥。如果你有用过 Rabbit 啊，你一定常遇到个问题。当我们选取一个物件，我们会知道这个物件背后有很多的资讯，可是却不晓得资讯在哪里，哪些参数是重要的，以及这个物件啊，它跟 View、跟 Sheet 以及 Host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此外啊，对我们做开发人而言啊，因为 Rabbit 的 API 有相当多的资料来源，例如说 Parent、Built-in Parent 或者 Geometry、Location、View、Sheet、Category 等等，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在开发的时候需要反复去切换 Rabbit 的 Lookup， 然后还有 Rabbit 的 API 的网页，以及把资料贴到我们的 AI Agent 去。不论你是使用 Codex 或者是你用 Cloud，其实这个作业都是这样不断的反复去做。但是唯有这样子，你才能让 AI 在开发的时候去了解一个 element 或者是一个 Favorite Type 等等。因此啊，我开发了 Rabbit 的 Parent Inspect， 它希望能够做到用最简单的方式去了解 Rabbit 的 element， 并且提供 AI 可以直接使用的格式。首先呢是 Summary， 这边显示的是最主要的基础资讯，比如说 element ID 啊，它的 Unicode ID、Category、Favorite、Type 等等的，是一个元件最基本的一个构成，让我们可以快速知道这个物件到底是什么。然后其次，下个页签是 Parent。那 Rabbit 的 Parent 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架构，尤其我们 Scope 这边，我们还可以切换成是你要 Instance 或者是 Tab， 所以我们可以随时去查阅说，到底这个参数是属于实体参数还是属于实体参数还是属于类型参数。同时在开发的时候啊，我们要给 AI 参数之后，最大的问题就是你去跟他讲中文，比如说你讲的是楼层，当然你用英文版的，你可以很容易讲是一个是 level， 他会清晰的知道。但实际上，如果你给他底层 API 的一个栏位名称的话，他会更好的去反映。所以这边面的部分，我们特地把在地化的名称以及它的原来的面，我们把它切开两个栏位。让你好去对照说我们常常习惯用的中文以及它的原生 API 底层的名称。然后最常用的另外一个功能大概就是 Geometry。Geometry 它在描述这个物件它的 bounding bus， 它的几何的性质、范围、高度、宽度以及实体等等。那所以我们很多时候开发，我需要跟 AI 去描述这个物件它所在的一个范围以及它的干涉情况的时候，都需要提供 AI 这些资讯。那其次是 location 大家都知道 location point 它就是属于一个定位的功能，所以它的坐标定位相关的一个主要的 label ID 以及 label main 等等，我们都在这个页面呈现。此外呢，我还特别去写了一个 relationship， 就是它的一个从属关系、上下游关系有关于它的 Favorite Type main 啊，以及它的 host 的物件，比如说它现在是跟哪个墙，它在哪道墙上面等等，在这个页签上都可以去查得到。然后下个页面这边是有关于说这个物件会出现在哪个视图或图纸上，但因为我偷懒中，所以这个页面还没有开发完成所以它只会秀出当前视图。理论上后面版本应该是要进化到它有出现的视图或图纸都会显示在这边，让你更清楚的知道说这个物件它在哪些的视图或图纸上面。那最后这边还有一个是属于开发使用的，目前还没有把它完成Dictionary 这一部分它大概是针对我们会用到的一些 API 的架构啊，以及栏位等等。那当然这个部分呢，我们已经进到这个 AI 的时代了，所以最重要的事情或卖点其实是这个，就是直接帮我们把这些参数去做成一个 AI context。如果你有开发使用 NCP 啊，或者是你用其他的方式去开发 Rabbit 的 AD-IN 的时候，你都会发生一个状况，就是你在跟 Rabbit 叙述一个物件或参数的时候，因为我们习惯送中文界面，所以你在叙述的时候其实是一个 AI 会有时候要反复确认那个参数的性质或栏位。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比如说我们切换到个图纸上面来，图纸上面的参数啊，有关于它的名称、样板等等啊，这个大概大家知道。可是相较之下，比如说它的裁切的范围啊，比如说它的 cable arrange，那我们通常在开发的时候，我们会直接是用 run bus 去处理它。
但相较之下，比如说这些 Plain View Range 啊 Label 这些，尤其 Rabbit 的中文版本啊，每一次进版啊，有一些的文字说明中文的部分啊，还会有略略的调动所以最早期的，比如说是网格线，到后面的版本写的是柱线等等。所以你如果不是很清楚你现在要开发的版本它的中文跟英文的转换的时候，其实 AI 不会比你更清楚所以像这种型的，我们不见得在平常你大概在有这个功能有这个名称但是你要去跟 AI 描述的时候，加上你是用自然语言，其实不会描述的很精准。所以如果有这个它的 API 底层的名称的时候，你在跟 AI 的沟通其实是会更精准的。好，此外，在这边的输出的部分呢，我们可以选到是 JSON 或者是 ND 档或者是 Excel 除了这几个是我们目前这个阶段常用的一些格式之外啊，我们新增了2个是有关于跟 AI 去做连接用的，一个是 Copy AI Context， 另外一个是 Copy JSON。这2个都是可以直接喂给 AI 做开发，但差一点在这边比如说我现在是针对于这个平面图的资料，我希望把 ID 还有它的名称汇出去，然后参数这边我希望去汇它的视图的名称啊、比例这边我随便勾一些东西勾起来，这是我想要汇出去的看一下再勾一个。好，这里就出现一个点了，就是你注意到了吗一般的 element 的定位啊import instance 啊，它都是用 location 去做定位，但是弑父这件事情其实不是，所以弑父它的定位其实它会有一个，应该是在这边会有一个view 的定位吧。好，我记得参数是在这边，对，这边是 location 这边是找不到的。好，然后呢，这里是原生给 AI 的 context， 就是它会把目前栏位有值的参数通通转译出去包含它交代它的API patch 啊，以及它的一些 geometry summary 这些它都会丢出去。但是有时候我们需要给 AI 贴上的提示词其实不需要这么长，所以你可以直接选 copy AI context 这里啊贴上的时候就是我们刚刚选取的那些它的名称、它的 ID 以及它的类型 ID还有我们勾选那些参数如果你只是要让 AI 去知道这些参数的话，其实把这个部分勾选汇出给它贴上到你们对话里面它就可以执行了。那相较之下，另外一个 JSON 档呢，它贴上会变成这样这个就是纯粹给 AI 做开发用了，它可以直接跟程式嫁接跟 API， 所以如果你确定那个资料内容啊，人类不需要读，你不需要懂，你只需要给 AI 懂的时候，其实我会更推荐你就直接 copy 成 JSON 档，输出给 AI 去做后续的嫁接以及开发作业。也就是说 JSON 档适合 API、NCP、AI Agent 以及自动化流程因为它的资料结构啊是完整而且是简单容易被 AI 解读的当然对人来讲就是比较不友善啦。所以其实我开发这个工具的目的啊，就是让 Rabbit 的模型在进行 AI 开发以及自动化开发的时候更容易与 AI 协作。那最后我这边啊特别感谢这些公司以及所有在开研的社群以及开发者的一些贡献不论是 Autodesk 的 Rabbit API Team 或者是 Rabbit Lookup 的 Community以及 Rabbit Element 的 Bit Trap 以或者是 GitHub Open Source Community 的那以及在这个开发当中我用到的工具有 GitHub Copilot 然后 Cloud 以及 ChatGPT 那没有这些工具以及社群的支持其实这个专案不会说这么快的可以做好，因为我这个人就跟阿涛说的一样是有蛮大的惰性的。那最后呢，我特别感谢呢有关于2个我参加的社群一个是台湾的并 NCP 社群那以及台湾 ACE 的开源知识库，我觉得这都是有助于我们在这个 AI 时代去把我们的营建产业的 AI 的知识以及开源的知识去留存下来的一个好的社团那最后如果你对于 Rabbit 的 API并的 Automation 以及 AI 跟加 Rabbit 有兴趣那也欢迎到 GitHub 参加这个开源的专案让我们打造一个更智慧的并工作流程。好。